行政長官梁振英到立法會出席答問大會，泛民主派議員第一次拉隊離場。民主黨主席劉慧卿形容行政立法關係已經到了瀕臨崩潰的邊緣。梁卓琪報導。議員保持肅靜。梁振英一行入會議廳，人民力量的陳偉業和陳志全就舉牌上前請願，立即返回座位。其他泛民議員一齊起身想攔截梁振英表達訴求，保安阻止他們走近，暫停會議。主席宣布休會之後，黃毓民向梁振英掉紙，陳偉業就掉象徵財委會主席吳亮星的紙星星，黃毓民之後再掟水杯，陳志全坐了在地下，保安將他整個人抬離會議廳，陳偉業就被六個保安員抬走，會議廳內的其他泛民議員就被保安趕到他後面，最終集體離場抗議。泛民議員離場之後，保安清理現場，梁振英亦都主動執起地下的一塊玻璃碎片，將佢放喺台面。我要向行政長官以及我哋各位官員致歉，我係要主持會議，係保證我哋出席議會的官員，特別係我哋嘅行政長官，係受到應有的尊重。剛才的議員的行為是不能接受的。泛民說史無前例地在答問大會集體離場，是要抗議特首迴避市民的普選訴求。行政和立法關係是很緊張，甚至去到瀕臨崩潰的邊緣，所以呢，當然我們是要推動普選，但是香港還有很多事是要行政和立法機關去處理的。今天我們的怒吼就是要呼籲梁振英集團和北京是要了解到香港的民意，超過51萬人是要求我們香港人是應該享有一個是真普選、沒有篩選的政改制度，而梁振英就著這兩件事是粒聲門出、匿埋歸宿，這樣的特首是不受我們尊重。答問大會最終只係剩低建制派議員問問題。 NTV 記者梁卓琪報導。